糟糕，这么多鲫鱼，都快搁浅了，得赶紧想办法把它们解救上来呀！这是一块水稻田，下了2天暴雨，这鲫鱼应该是从河里面游上来的。我记得那头应该是有条河。大家好啊，下了2天雨，我又来赶田了。这边发现一群好几条，不过水被搅得有点浑，看不清了。哎，这有一个主动凑上来的，没抓住，狡猾的家伙。这里还有一条，这条比较小。又搞到一条。水太浑了，这边隐约看着好像有条鱼，搞到了，这条稍微大一点。这一群就搞到3条，这水还是有点多，这样抓效率太低了。我得到前面河边去看看，想办法把这水放掉，然后待会就可以直接过来捡鱼了。来到河边，找到放水的地方了，这还有个鱼，这鱼就是从这游到田里面去的。这会雨停了，水流比较小了，它也游不上去了。哎，这后面还有一条。旁边这河中间还有一个鸟窝，我拿手机拍下来放大了，给你们看看什么鸟。这2个鸟颜色还不太一样，可能一个是幼鸟，一个是成鸟。这个新换的手机拍照清晰多了。就是那台旧的一直想卖，又懒得处理。刚好我发现转转最近配合国补发放了大额回收补贴，就干脆约了转转上门回收。没想到我那台小米14还卖了2800多，而且转转连平板笔记本这种数码产品都能回收。总之二手回收我推荐转转。好了，开始干活，把这个袋子拿掉，不就可以放水了吗？这流速可以啊，应该一会就能放干了。我把头拧下来了，超网头啊！底下塞点土，不能有缝。再把边上抖一下，这下就算有鱼顺流而下，它也跑不掉。那个网就先放那，我先转一圈，看看能不能徒手抓几个。发现一个有钱的家伙。哎呀，这是一只豹子的龙虾，肚皮上面都是小龙虾，不收。这坑里发现2条搁浅的，收了收了。这中间发现一个大的，先不抓，不能踩坏人家秧苗。这边上发现一个，跑得还挺快。边上这个小沟的水位要深一点，待会水放掉了，中间的鱼都会跑到边上来。又来一条，还可以。又有2条游到边上来了，看一下能不能给他们一网打尽。搞到了2条。随着水位的降低，边上的鱼越来越多了。这里有发现一个龙虾。这个没有籽，肚皮很干净，收了。抓鱼一定要对着它的头下手，抓尾巴的话容易跑。先卸掉点货，不然拎着太重了。把这些鱼转移到我车上的桶里面。增氧给它安排上。继续抓，这里又发现2条，跑了一个，哎，它又回来了，废物啊，又没抓住。又跑了，拉倒吧。转了一圈，差不多半个小时回过来，这水流明显变小了，
看看这个网里有没有鱼吧。怎么就一条呀？给它洗一下。废物，到手的鱼都那个洗没了。网放好，再转一圈看看。哎，这里又发现一个龙虾。这一个没有籽，可以收。又一个龙虾。这家伙就一个钳子。收了收了。浑水摸鱼，水位变浅的这鱼好抓多了。我发现好多鱼都游到这个沟里面了，但是没有进到网里面。我助他一臂之力，把他们赶过去。看看这把有没有？不错，总算有3条。这里还有个漏网之鱼。又来一个，刚才有一个没抓住，我把它往这边网里面赶，看它能不能进去。成功拿下。水流越来越小了，我把抄网头装回来，然后到前面转一圈，看看能不能再捡点漏。哎，这里发现个好东西，还能捡到这个漏，不错不错。这里还有一个狡猾的家伙，这个要用抄网了，不太好抓。这种泥鳅非常滑，我给它赶到网里面去。哎，有没有进去啊？搞到了，进去了。鲫鱼又来一个。先卸掉点货。又开始下雨了，把这个口子先给它堵上。等下完雨，明天再过来看一下，应该还会有鱼。好了，这几个留着带回家，剩下的全部给它放到河里。